由宋雨晴、李玉芬和郭雪芙的 Dream Girls 2011年出道至今，人气居高不下，但始终有不和的传闻。比较不会主动联络人的人，对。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所以可能对他们也觉得我就是很少联络他们。十一月初，郭雪芙才大动作出面驳斥被公司冷冻和团员间不和的传闻，没想到七号晚间，宋敏晴在脸书发表1482字声明，爆出惊人内幕，表示自己被经纪人 Elsa 排挤。我甚至不知道被排挤的原因，可是他总是不愿意跟我沟通，情况也越来越严重。玉芬看到这样的情况，他一直照顾我，为什么不是雪芙？因为他也承认常常在自己的世界。后来 Elsa 跟雪芙越来越亲密，也变得非常依赖 Elsa， 公司也知道这个人工作态度非常有问题，所以开除过一次，可是因为雪芙的反对，所以公司再次给他机会。我们都非常珍惜这个团体，希望大家知道真正不合并不在我们三人，经纪人 Elsa 才是真正的原因。全文炮火猛烈，还附上经纪人 Elsa 的照片，被网友反酸霸凌，宋敏晴赶紧撤下照片。我们又发生什么事情？对啊，我昨天看新闻才知道，不要再把我们Dream Girls 从2年前就开始传不和，宋敏晴是韩国人，语言表达吃亏，演艺表现不如其他两位团员，但幸亏当时的总管理经纪人 Amanda 保护力挺，还策划求婚。没想到去年12月 Amanda 脑中风过世，改由本来只管郭雪芙的 Elsa 担任总管理，宋敏晴、李玉芬改由 Ray 接手负责。虽然由 Elsa 担任 Dream Girls 的总管理人，但却只偏心郭雪芙， Instagram 上几乎都是郭雪芙的照片，现在三个人几乎没有合体演出，连跨年晚会都缺席。宋敏晴虽然直指 Elsa 是始作俑者，但却也点出郭雪芙才是力保 Elsa 的人。但对于宋敏晴所爆出的内幕，经纪公司暂不回应。记者黄嘉友、徐青台报道。